来继续来到花莲，这个好人蹦汤口的铁基路，前几天才互土石流往去，修理好势无到一天，透早6点外，搁有一粒大石头撞断这个铁基路，嘛是好你加载当时无火车驶过。啊，花莲地区最近搁是地动，搁是落大雨，中环公路毋但有土石放落来，搁有土石流，封路2天，早起总算通车。挖到下面。 崩坑口有一粒大石头，伫铁基仔路边，差不多2个人悬，看着就真。铁基仔路减一截，原来是互伊撼断去的。早起6点外，台铁公司接到通报，有一块大石头链来到花莲河仁崩坑的北口，随派人去看。一个八卦发现讲，这个山坡顶有规大片拢是大细粒的石头，可见土石流的情形真严重。重量差不多150吨，我们预定是用怪手去把它打碎，然后去把它移除掉。考虑到行车的安全的话，我们的建议是还是把移除以后再正式通车比较安全。同一个地点，河仁到中德段几工前才发生土石流，将铁基仔路砍过，车3才通车尔。即马铁基仔路又搁断去，民众无车通坐，真无奈。发现它外面的看板是慢12分，里面是慢16分，刚刚这边又慢20分。 越来越久，一直在往后延，我就晓得我怎么办呢？对呀，会呀，但是有点错愕。车头内底拢是人客，看这个时刻表拢满分。台铁虽宣布讲改行西正线，单线双向通车，也毋过毋若铁路受影响尔，中环公路嘛真侪落石头的所在。现场声有够大声，袂输炮弹拍过来同款，石头搁一直落落来，土粉啊砰砰响，好人会惊。 另外，伫进前几天嘛发生土石流的苏花公路，虽然讲已经开放通行，不过沿路依然有几大片的土石啊嵌过路面。花莲地区最近毋是地动，就是落大雨，交通因为安尼受到影响，是讲真无奈天灾无法度控制。花莲人只望讲有一条安全转去的路。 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